乖了呀，兄弟们，这神油价格算是被打下来了呀，怎么买什么掉什么呀？这进阶玩的神油五技能的才买15000，我操你个猴子啊！咱们没进阶的16000买的，这波的话又血亏2000块钱，太难受了。不过啊，也有好消息啊，大家请看啊，梦幻修服器新服专属活中奖名单公布了。咳咳，咱们的话海景别墅的话肯定是拿不了啊，所以的话咱们拿个600点点卡应该不过分嘛。梦幻欧阳锋获得600点免费点卡，哎呀，这是我第一次中网银的大奖呀，这600点卡兄弟们是不是得分享给大家？所以本条视频下面啊评论点赞，咱们抽张月卡给大家。网银的年终大奖600点点卡咱们已经收到了，是时候给咱们自己的话再更新一波了。咱们先更新一个孩子，这孩子的话综合属性1501，综合属性还可以，关键还有本高神，只卖你1700，我感觉在中年区这个价格很合适啊，咱们直接全款拿下啊，给咱们的牛哥打打先例。人靠衣装马靠鞍，狗配领导跑的话，咱们之前7级的衣服已经陪咱们度过了无数个日夜，是时候更新一波了。藏宝哥下载一个逆天双蓝字之光辉永不磨损的高仿80级男一，作为一个六边形战士啊，咱们的特技必须得读，而且最关键的是光辉之甲完美克制了某些物理门派，这衣服简直就是爆赞。 OK， 咱们直接取出上宝石。人有悲欢离合，月有阴晴圆缺，咱们做事情不要做得过于完美，给自己留下一点进步的空间，这也是我为什么不上买8段宝石的原因。先简简单单上个7段宝石啊，够用。Perfect。为了让咱们的日月乾坤更准一点，咱们再给咱们的衣服开个口。衣服开口嘛，有手就可以。你看这小一孔一开，很简单嘛，能不能200万结成？再来一次，哎呦！再来一次，哎呦！再来一次，哎呦！这两孔这么难开吗？400万还搞不定啊？可以，还差最后一孔啊！给个成，成，成！哎呦我操，这么难开吗？这有手就行，最后900000，有手就行，我操！大哥，我操！我去，这衣服有毒啊，兄弟们！450万开了两孔，麻了呀！卖点土特产，29万一个超级牛肉，咱们卖个6个，卖完再去开啊！来吧，这衣服再不成，花费都上千了，你妹的！一个成，我去，还不成，还不成吗？我有点东西啊！这衣服这么难开孔，我操！最后2次，成，我操，成，我操！哥，你是来真的吗？最后30万了啊，没有土特产了，卖完了。来吧，哥，给个成！我去，兄弟们，咱们一来一回好像花了600多万吧，600多万，300多块钱，半条命没了，哎呀！再买点服饰啊，咱们服饰的话比较贵啊，9块钱一个，希望等完喝服饰的时候啊不要碎。来吧，第一波3个，一个成，可以，就是服饰垃圾了一点，不过没关系啊，咱们可以喝一个黑色的成，可以，蓝色可以用啊，蓝绿黑啊是咱们的服饰套装，可以，又出个绿色，这样的话蓝绿就有了，还出个黑色，再合个3级的，看能不能出个黑色。哎，出个紫色啊，紫色的话那用不了，咱们只能去买了。黑色服饰，我套你个猴子，170万一个，有点贵。有了这件衣服之后，咱们的服务应该就是一个字，准。再看看我们的衣服，哎呀，逆天的双蓝字啊，就是开孔钱花太多了啊，不然这衣服我是真的喜欢。衣服咱们是搞定了啊，但是咱们沙地煞速度还不够格，老戴这种光辉腰带，你说这能有速度吗？啊，再给咱们的腰带啊动个小手术，给咱们宝石啊给换一换。小算了一下啊，这个精致不精致的话敲下来差不多啊，咱们就直接用精致敲吧，方便一点。亏的话也是小亏一丢丢啊。OK 啊，
现在的话咱们再给它上黑宝石。这对二代的话我也是花了好几百块钱买的，咱们先上一个六代黑宝石吧，因为新区嘛，这个黑宝石真的是太贵了，光上个六段啊咱们就得花个300块钱，算上宝石钱啊，咱们这腰带总成本的话应该也已经近小1000了。 OK 啊，这腰带很完美。有时候说啊，咱平时任务的时候武器不够好啊，这样的话咱们再买一把高双的武器，初双500的武器啊，咱们这个区的话大概要花300块钱。看我又在藏宝阁捡破烂，老板看不下去了，咱们的杰尼龟哥大力赞助咱们一把高双加的鬼牙。我去，这武器兄弟们是真的好啊，初双高达513，关键双加还高达41，这武器卖藏宝阁不得卖个2000块钱啊！感谢我杰尼龟哥。什么？你们说咱们带不了？带不了转个角色不就能带了吗？花费200块钱啊，咱们给咱们的龙太子转成神天兵。是金子总会发光，咱们玩什么角色都一样啊，关键是人得厉害。OK 啊，咱们直接转换成功。来吧，一个全新的角色，神天兵，灵蛇拳蛤蟆功，我是梦幻欧阳锋啊。这小蛤蟆的话，咱们先下了。下完蛤蟆，果然帅了很多。咱们再把武器穿一穿，神天兵拿枪还可以，再把锤子换一下，锤子的话比枪差点意思啊，不过也还可以。咱们这武器的话上个六段直接能用了。作为一个击剑狂魔啊，咱们把坐骑技能也给学一下，这样的话会让咱们的神佑啊伤害会更高。咱们点不起宝宝公修，还学不起坐骑技能吗？ OK， 出发地上。来吧，三叉武装冠。Our hearts beat to the city streets. We begin to feel the fire. We rise like tall buildings as the chemicals they take us higher. The night's young and it's just begun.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wanna dance to the light. Pull the stars from the sky, just two hearts running wild. Never sleep, never stop. Every shot from the top, we're gonna. 哇，兄弟们难受啊。我是真的满修啊，咱们技能122，对不对？修炼是真满呐，17修嘛，六把封印就中一把，这什么情况呀？都说武装水，但也不至于水到这个程度吧？难道是咱们的衣服3孔的缘故，必须得换个4孔衣服封起来才准？我太难了。